各位同心早。早。哦，大家精神非常的好哈，因为要准备回家了嘛。哎，有看到不一样的脸孔哦，是从哪里来？美国。哎，你真的，你中文讲得很好哎，你弟有那个亚洲人的血统哦，有吗？有哈。哦，难怪，欢迎你哈。你是什么样的情况会来这个地方？哦，是是是，你的精神值得我们赞许了哈，给他掌声好不好？okay. 我们希望有更多的像你这样的有志的青年哈，我想台湾的未来是指日可待哈。今天我先自我介绍哈，我来自台东，我的名字叫嘎照。标准的阿美族人，我们是最蠢的最蠢的那个台湾人，没有那个血液的污染哈。我的太太也是阿美族人，所以生出来的小孩还是对阿美族的哈。那我的故乡在这边，三仙台，漂亮哈。这个时候去都很漂亮，一直到十月份，东北季风开始来的时候，就比较不容易看得到。这个日出，那日出，我们那边的日出哦，三仙台的日出，大概从一年的每年的四月份一直到十月份哈，大概都非常有机会看得到，甚至于它的月初，就是月亮刚出来的那个感觉，也是像这样很漂亮啊，有没有？这就是我的美丽的故乡啊，我们祖先当初在这个地方抵御了。外来的殖民政权一直到了大日本帝国1895年才开始到我们东部那边去做征服的动作征服，最后才完成台湾的统一。好，这个是热气球，这个 热情已经过了，之前这个很要做到这个上面都非常困难，要排队。好，博朗大道池上米的故乡，池上米真的很好吃了，但是没那么多池上米了，所以你吃到的池上米可能不是池上生产的，可能是海岸线啊、台东市那边出产的这个稻米不过那边山漂亮，海也漂亮人更美丽了台湾人最漂亮的就是人好，我们来。进入到我们今天的那个课题那原则上我们的大方向就是日苏美战占领不得移转主权这个国际间的这个我们不断的重复都是讲一样的那台湾有面临这些时期，从1895年开始一直到1951年9月8日签署，1952年4月28日的生效。那台湾最主要是有这两个条约所以70年台湾人在这种洗脑教育下已经 不认识自己已经不知道，所以真正的台湾人是真的是那个背弃祖先忘记自己的地位那这个没办法，事实上在台湾这种事情一直不断的发生像高沙族，我们讲的高沙族过去是野蛮的生活，过着那种部落形态的生活。那我也很佩服这些高沙族的这些同胞们其实这些高沙族的人这些同胞们他们接受文明事实上不到85年为什么呢？赛德克巴莱有听过了有看过对不对？赛德克巴莱，你看那个画面是怎样，猎人头对不对？所以你们上次昨天不是有那个徐老师的课，你们看到那个头目跟日本的军官第一排每个头目的脚下是什么？人头，对啊，那个时间不会很久，不到100年，所以在这么短的时间可以超越中国人的文明，这是很不简单的，值得给这些高沙族的同胞掌声，对不对？谢谢谢谢。
所以其实在我小时候，我是算70年代的小孩子，那一辈的这些西部的这些那个平地人到了我们台东，都还有一种心态，就是说我们到了东部会不会没有命回去了，因为很难说了，因为那些人还离那个猎人头的时代时间还很短，所以他们很怕一去不会回来了，所以一般会过去的那些人大概都是那种跑路的人比较多，尤其是在明那个1950年代1940年代的这些从西部来的这个平地人，就是不管是平埔族也好，马卡道主要西部平原的这些来到我们那边，其实这是很多真实案例，就算是我们家隔壁的这些，有一个阿公他是从嘉义埔子过去的一个嘉义什么竹崎啦，竹崎过去的，那我问他说，那你为什么会来台东，来到海岸线啊？他的回答是说，我是跑路过来的，因为我在那边犯了一些事，为了要逃避那边警方的追击，就跑到台东来，然后呢就这样躲避了，一直到他死掉都没有解决了这个事情。所以那边很多那种逃避逃难到我们东部的人很多。那当时的年代回到台东大概就是活的几率比较不大不大，所以我那个出生的年代还可以感受这种氛围了。不过做这几年这种文明一直在不断的教育一直洗礼我们，实际上这种的习惯几乎已经没有了，几乎已经没有了。好，我们来看台湾的历史阶段，大东亚战争。那大东亚战争引起的是欧洲的这个帝国主义，从欧洲跟美洲这样吹到亚洲来了，因为那时候的亚洲还是非常落后的一个地区，整个亚洲都是。那帝国主义在那个时候非常的盛行，所以为了他们的自私的这种对利益的那种追求，就找到一个新的地方，这个这边的资源还没有被开发，我们过去那边开发吧。所以因此为了要扩张他们的这种利益的那种那个好处，就开始深入到亚洲这个未开发的是那个区域，所以在那个地方用他们帝国主义的那种思想来去殖民亚洲地区的这些一些人哈。那他们的姿态，他们的优越感非常高哈，而且甚至有这句话讲出来哈，他说我们去那边殖民是基于道德，声称对落后地区的人民的解放与开化，所以当时的白人有极高的文化优越感。然后呢进入到落后的人民的地区呢，他们认为这是一个崇高的使命与责任。他说白人所托付的责任不是占领，而是托管，这个托管他们称为白人的负担了哈。那种歧视的那种情形很严重哈。好，我们来看大英国协的建立哈。当时的英国建立世界最大的殖民帝国，全盛时期有四分之一的土地及人民都是英国的势力范围哈。所以这个亚洲它就应该是那个大英国协是最多的了哈，像它的自治区啦，什么印度帝国啊，什么这些都是他们在殖民的。我们来看他们殖民的哪些区域哈。欧洲国家殖民地的列表，葡萄牙有没有？马六甲、澳门、印度尼西亚、东帝汶就是在赤道那一带，荷兰、西班牙、法国、德国，欧洲国家几乎都有。英国最多了哈，英国连中国的天津啊、汉口啊，那个几乎最多的地方哈，甚至于整个东南亚也是，意大利、比利时。大东亚共荣圈哈，战争就是这样，它是无情的，也是无奈的哈。交战国之间哈，双方
历史都是由战胜的国家来去定义，所以我们台湾最近发生的这些课纲微调，台湾人的真相是不能被浮出台面的，否则的话他的下场会像那个李登辉的状况是一样，他讲真话，他讲他的过去的生活真实状况，结果被这个执政的这些当局把它说成一文不值了哈。那大东亚共荣圈主要的用意就是反欧亚这些列强的对亚洲的殖民，所以大日本帝国呢就发起了这样的一个那个号召了这样的一种解放被殖民的这种现象哈。所以因此他们就建立了联邦的体制，好，联邦的体制，然后的战略构想与政治的号召，所以在1938年这个事情就开始发展了。那时候二战还没有开始开打哈，那美国还没有对日本宣战的时候，日本就开始在推这个大东亚共荣圈解放殖民的这样的一个号召。所以他这样的一个号召就是在大东亚，就是亚洲这个区域，就是靠近这个太平洋这边的这些岛国跟中国、越南啊这一带的，来提出大东亚新秩序的这样的一个那个政治诉求啊构想，所以就扩及到东亚跟东南亚，来达到共存共荣的新秩序。那当时大东亚共荣圈中有接受日本的这样的那个建议的，有中国的汪精卫政权啊，有泰国的，有满洲国啊，菲律宾自治邦，自由印度临时政府，缅甸国，大东亚啊，大东亚会议在那个地方是开完会之后就宣言，有一个大东亚共同宣言。假设二次大战战胜的是大日本帝国，这个就会被实现啊，大东亚共荣圈这样的一个目标就会实现。那事实上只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动作，只是拒绝欧美国家列强来到这个亚洲区域去开发资源，然后去掠夺我们这边的资源，去破那资源的采集一定会造成生态的破坏，会改变你的从政治、经济、任何社会制度里面去做彻底的改变，哈，彻底的改变。好，这就是大东亚共荣圈的范围，哈，这个红色的部分，哈。那时候的中华民国是汪精卫的，哈，不是蒋介石。蒋介石那个叫做武装集团，啊，如果他搞不，如果说以现代的说法，叫做跟 ISIS 差不多，因为他不是国家，他也不被世界各国承认的政府，他就会变成一个又有武装部队，就叫做恐怖组织。所以美国他们自己去定义的恐怖组织。所以最近我突然想说，哎，台湾如果要跟美国军事政府有和平转移，要达到和平转移那个无缝接轨的阶段。是很容易的，只要美国总统用很简单他最常用的工具就可以达到这个目标，达到这个目标。待会我再做比较深入的解释。好，这就是大日本帝国在这里，满洲国、中华民国，就这个区域非常的大。好，那台湾的问题我们这两天都有上很多，都是重复了这样的一个概念。那台湾最重要的就是这两个条约，所以有人说为什么台湾不能独立，你要解决独立之前，你要独立之前先解决这个国际上的条约，有关领土的割让、领土主权的确定必须要透过国际上所认可的条约之后，这样的领土的这种认定才会被国际社会所承认。如果不是这个样子，那跟1830年的那个拿破仑的状况是一样，并吞。好，那中国一直到现在还活在那个年，那1830年的那种思维。为什么？我只要
我的武装力量强大，我就可以用并吞的方式去取得外国的领土。哈，好，这个应该你们在秘书长的课上应该有看过哈。皇帝跟皇帝所签的土地，过去在帝国主义的那种思想里面哈，土地都是谁的？天皇帝，要不然是国王，对不对？那人民基于这些皇帝或者是这些国王的这些仁慈，他对这个老百姓的良善，所以呢，为了要让他们能够在生活上得到富裕呢，就他开放他的土地给这些人民去使用。过去是这样啊。好，日本大日本帝国拥有台湾的主权哈，台湾是永远被割让给日本的。我们看《马关条约》，也是《下关条约》的第二条。好，这里明确的很精确的说什么？台湾永远怎么样？让与日本哈，永远。这个时候，皇帝跟皇帝已经签署好了这个所谓的类似买卖契约的这种条约出来了。那这边被割让的，这边写得很清楚，台湾全岛所有附属岛屿，所以这个台湾全岛，那 OK， 这个我们有概念，附属岛屿是什么？总不能只是三仙台吧？龟山岛、蓝屿绿岛，请问一下，那个附属群岛是指什么？在我们台湾的四周围的海岛里面，钓鱼台是。但是离我们最近的，比钓鱼台离我们还近的岛叫做与那国岛，为什么我们台湾就不能主张？不是因为你离它近你就可以主张这个，你们这个是属于你们的附属岛屿，那是必须要有一定的国际间所承认的有关板块的那种土地的认定哈。待会有地图的时候我再解释给你们听哈。好，就这个。那事实上台湾这个群岛是依据这些板块去认定的哈，你看这个是琉球群岛的板块，所以与那国岛在这个地方离我们很近，比钓鱼台还近。这是钓鱼台，为什么像宫古岛都比钓鱼台离我们还近？为什么这边的土地离我们100公里处的这个岛，我们台就不能说主张是这是属于台湾的附属群岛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板块的部分，因为我们是属于欧陆板块、那大陆板块哈。的这个部分是琉球的部分哈，琉球群岛的部分。好，大日本帝国完成台湾统一治理，成为了治理的主权哈。这个黑线，这个地图是日本刚到台湾的时候所画出来的一些地图啊。那这个部分，从西班牙、荷兰、明政到一直这个到了大清帝国，从来没有踏入到这个区域，因为这个区域是什么区域？危险地带哈，这是危险地带哈，活着进去不见得有命回去了啊，就是身首异处，一定是身首异处。过去的猎杀都是头跟身体要分开。好，那这个区域，这个是我们高沙族哈，高沙族。在大日本帝国统治以前，没有任何一个殖民政权踏入这个土地了啊，踏入这个土地。那其实荷兰在300年前有进入到我们三仙台这个区域，这个地方，这三仙台在这边，他们从这边坐船到这边进来，结果都死在沙滩上。所以现在那边三仙台旁边有一个小港，过去大日本帝国的那个行政区就在那个地方，那个叫城广奥之厅。整个沙滩上都是骨骼，都是属于那种欧美国家的那种骨头，因为我们那时候的那边的人的身材比较矮小，所以他骨头哈，像这个手肘的骨骼都比较短。但是呢，在沙滩上全部都是长的骨骼。这个可以证明一件事情，就是当时荷兰人要上来的时候，也就死在沙滩上，所以到杀完就把它埋在沙滩上面。所以在做港那个小港，在做它是原本是天然港，它在做那个整建的时候，我就挖了很多无名氏的骨头啊。
所以他就把他把这一些遗骸就交给我们那边的天后宫来去处理啊，然后就把他招聚，把他聚在一个小小的那种那个冢，然后我们讲的是一个塔，小塔，然后就把他安置在那个地方。现在还在，现在有时间你们去三仙台，顺便去寻骨的时候，就可以去那边，你可以看得到一个很不起眼的角落里面，那边就写荷兰无名氏，那边直接写这样。那他们在那个地方驻扎，在一个区域里面，最后还是被阿美族人把他赶出去了。那除此之外，就再也没有殖民政权来到这个区域，因为这个区域，第一个。你必须要跟这边的蚊子啦，一些动物啊，一定要跟他们合得来，否则的话，大部分死在哪里？也不是被猎掉，要不然就是，水土不服，生病死掉啊、哦，生病死掉。好，各族的去好，武力征服高沙族的领域哈、哦。当初日本来到台湾的时候，日本帝国。他们就发现，这个东部的这一半一直不愿意接受大日本帝国的那种领导，所以呢，那个日本的这个从日本被拆派的这个总督啊，池地六三郎就请教了美国的当时的驻台领事，就请教他们说，美国政府怎么样去跟印第安人，就当地的原住民哈。你们是怎么样去征服哈、哦？后来他那个这个驻台领事的这个官员呢，就建议了这个总督说，如果这个领土已经透过条约被你们接收了，这个土地的一切的财产的处分，全都交由你们去做决定。这些人民可以透过征服的方式来去把它。臣服啊，所以日本人就接受了美国政府的建议，那么就在1906年呢就开始讨论，之后就开始去做征服的那种实际的武装征服的那种动作哈，所以一直到了1908年，我们在花莲的吉安寿丰一带就发生了所谓的抗日事件活动。这个不跟二战的对日抗战是没有关系的哈，这是完全无关的。抗日活动跟对日抗战是两件事情，所以台湾人喜欢混淆哈。这些混淆的手就是那些大中国思维的这些人，他要模糊你的历史。这个就是徐老师所讲的嘛，要毁灭一个民族很简单，从他的语言、他的信仰开始，所以。我常常看到这些，你们有没有发现哈？当然，这个我没有宗教的排斥啦，就是说你们可以去发掘，在新闻媒体播报的，大甲妈祖要绕境的时候，谁会在前面拉我们的元首？要不然就是吴敦义，对不对？抱马仔哈。那妈祖是哪里的人？中国人嘛。关公是哪里的人？郭台铭拜的，哇，他说很神呐、啊。中国人，他要强迫我们本土的人哈、去拜中国的人，不过就是人嘛，对不对？他神格化之后，再加上一些鬼怪，他就变神了哈，变神了哈。所以你们可以看，就像我们三仙台一样，三仙台是后来被这些，也是因为那个也是。大中国思维的人去创造的了，那个地方原本不叫三仙台，那个地方叫比西里岸。比西里岸是以前老人家打猎的地方，因为山羊的习性，它会从山上一直往海边找石头啊，比较咸的地方，对他们的体啊，对他们的身体有这样的需求，所以那时候祖先就说：“我们可以到那个岛上面去打猎，去猎山羊，是这样。”所以。我们阿美族的话就叫比西利岸，比西利岸的意思就是那个地方有羊群，我们去那边狩猎，去取得这些羊肉，这样是这样。
那三仙是什么？指三仙台是指李洞宾啦、李铁拐啦哈和仙姑。那我们阿美族什么时候去拜过这三个神？这是中国人，跟我们没有关系啊。这个就是杜撰出来的一些地名了哈。所以中国人不是讲吗？山不在高，有仙则灵；水不在深，有龙则名，对不对？为了要这个让这个地方能够得到名声，就灌了一些神话进去之后，哎，它就变很有名了。那这些神话跟当地这个土地，跟当地的人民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台湾很多地方都被这样子被处理掉了。好，武力征服高沙族的领域，这个就是七角川事件哈，这是发生在1908年哈。那时候阿美族这有五个部落聚在一起，它形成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人群哈，聚落相当。他是说每一个年龄阶层的人数都有500到600人、哦、很大，这样的部落算这已经不是部落了，这很大一个。一个年龄阶层是500到600人，你们来算看看哦，一个年龄阶层是5年，从12岁到60岁，请看你们来算看看大概都有多少人。对，几万人的那个聚落，像在过去来讲那算是很大的一个聚落。那日本人看到这个情形当然会怕，因为这个这么庞大的这个人群，如果不对他们称臣的话，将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隐忧啦。所以日本人就不得用强大的武力来跟这些阿美族的族群来去对那个对峙。那这个事情发生了，总共发生了3次的一些争斗哈。那最后我讲重点哈，我们的时间很快。最后在明治41年，就是1908年，好，这还在明治时期的时候，一直到了1909年2月17日，最后在3月15日，台东厅长森尾茂助等与大队长木下山一起到这个地方去受封，受封主持归顺者的归顺仪式哈，也就是说，好了，我们不打了，你们就来吧，我们就向天皇来效忠，有这样的仪式，这是第一场。第二场就是我们那边三仙台那边发生的陈广奥事件。陈广奥事件是日本人历史里面的记载，在台湾我们现在的课纲里面没有记载这个东西，所以很多东西我们要跟查到日本的历史才看得到真相了哈。那也是它是发生在1911年，1911年，就在从都立开始连结了各部落的头目之后，他们决议说要把日本人赶出去，天真以为了哈，他们没有想到日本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国家，在当时哈，所以这些几个部落5个部落聚集之后，聚集了很多人，300多人哈。就凌晨发动攻击，袭击了陈广奥之厅，就开始把日本人，只要是日本人就杀，然后一直到了最后8月4日之后，总督府受到惊动，就派兵过去这个地方去做征剿，所以因此台北厅、宜兰厅、台中厅、台南厅连同台东厅的增援部队陆续集结，兵分南北两路围剿阿美族的联军。这个目前还在哈，这个是日本人盖的这个门墙哈，这个都还在，现在还有，但是呢派出所已经被改掉了哈，被改掉了。就在这个的旁边，派出所的旁边举行所谓的归顺仪式。这个故事是这样。如果你们有去台东，在人工湖旁边有一个很大的路，叫做马亨亨大道。马亨亨大道是马亨亨这个人是一个在马兰部落的一个大头目，他是德高望重，身材非常魁梧，速度非常的快，很会狩猎，很会搏击。那因为跟都立的那边有一些亲属关系，所以日本人就请马亨亨来处理，说你们的族人哈，在一直不跟我们和好，你要不要跟他们讲一下？后来马亨亨头目说：“哎，你们自己日本人搞出来的事情，不要找我，你们自己处理。
那么日本人想一想啊，看要这样好了，当时的大日本帝国就把这个头目，就是德高望重的头目，各部落的比较有声望的，就把他请到日本招待，结果跑去那边阅兵呢，就看他们的飞机大炮，就发现哇，这个弓箭怎么去打大炮呢？很困难哦。你再怎么会飞也不必，人家有那个飞机会带武器还是不行。最后马和亨大头目就回到都立部落，因为那时候日本人派兵之后已经找不到他们，他们躲，因为这个山林他们很熟悉，他们躲到洞穴里面，三个月不出门都没关系啊。那跟幽灵一样了哈，跟幽灵一样，反正你认为他在左边，事实上他从右边出来了哈。那就在那个时候，大头目那个马航就说：“我告诉你们一件事，如果你们要持续抗争下去的话，你们最后会被消灭。”哇，那些头目听到说“消灭”这两个字的时候啊，这样不行。后来就跟日本人谈条件。后来这些知识的这些头目哦，只是做了被惩罚性的处罚而已，事实上没有做大规模的杀戮跟屠杀的动作，就和平的收场。所以就在这个地方做什么？做归顺仪式，表示说我们愿意成为大日本天皇的臣民哈。OK， 雾社事件这个大家就很清楚了哈，这就是赛德克巴莱，1930年，有没有？现1930年。现在是2015年，几年？85年哈，对不对？我觉得我很觉得很感到很荣耀了哈，光荣。因为虽然过去是野蛮的民族，但是经过85年的教育之后，哎，反而比对岸的文明呢、啊、还高一层了哈，还高一层了。嗯，好，这个是他们对战的关系了哈。好，大日本帝国来到台湾之后，他们就真心的来投资这个区域。他认为说这个地方可以让我们大日本帝国更强壮、更壮大，所以因此他们就从教育开始着手。我们来看，从1904年的那个教育，那个就学历，然后就是那种普及率3.8，台籍的哈，日籍的67嘛。一直到经过40年之后，1944年，我们已经有71%的教育普及率，日本人是99%了哈。所以有心，就是良善的心来去对待这个领土跟人民的人，还是有差距。事实上，中华民国在台湾70年，跟大日本帝国在台湾50年的地方建设，真的是有差很多了。其实大家很清楚，我们现在的道路、铁路，全部都是日本那个时候都已经整个都已经大定完成了哈。蒋介石是只是来接收，然后呢强取豪夺，抢夺了日本的财产。事实上在日内瓦公约规定不能有这样的行为，可是在美国的纵容之下，让他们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来对台湾进行蹂躏啊。领土被占领的人民，好，我台湾跟朝鲜半岛在1895年跟朝鲜一起被割让给大日本帝国，对不对？但是呢，到旧金山合约，台湾跟朝鲜的处置就不一样啊。所以声称台湾独立的这些人们哈，请他们注意这一点哈。如果台湾可以独立的话，早在1952年就叫我们独立了哈，在旧金山条约里面就很明确讲说，你们台湾可以独立了。来，我们来看它的处置。旧金山合约的第二条，领土的放弃了哈。我们看第 A 的部分，日本承认朝鲜的独立。那台湾的呢？我们来看，日本放弃对台湾澎湖之所有权利、名气以请求权。二以下全部都是这样。好，二以下。那这里还有考，我们还注意哦。并放弃对朝鲜包括济州岛、巨文岛之
域领导之所有权利名权请求权哈。那这个部分的处置底下全部都是一样的哈。所以像南海的南沙群岛、西沙群岛也是在里面。那台湾的部分是包含什么？台湾澎湖的部分是包含钓鱼台，所以这个部分在第四条就明定它对美国军事政府对这些土地是有处分的权利，对日本的财产有处分的权利，是这样哈。那所以这边直接独立，那如果台湾要变成一个独立的国家，他这边就直接像日本哎像朝鲜一样，就直接承认你台湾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了哈。所以台湾不是被这样处理，台湾的处理的方式跟古巴的状况是一模一样哈。等到战后之后，太平洋稳定之后再解决，再行处理。结果一处理就七十年后了哈。然后依据国际公约，占领者必须要善待被占领人民哈，被占领的人民哈。那这个公约目前已经有194个国家认可了，那么这个违反这个公约的将会被成为严重的刑事罪行。在美国人权被侵害、被伤害，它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事情，或者是歧视也好都不行哈。这个那个秘书长有跟你们讲案例嘛哈，夏威夷的案例，对不对？一个黑人只不过坐错位置就被被告那个炸鸡店就被告到法院去，法院就给他判了，那个公司要赔那个黑人$2亿的赔偿金。所以台湾人的人权被侵害到七十年，请问一下，我们的人权赔偿损害难道会是几万块、几十万可以解决吗？其实你不是开玩笑的哈。如果说这个部分按照美国的判例，我们就相信法官依据他们的对人权的判例来去审判，然后让我们看来让我们这个人权的这个官司能够打赢的话，我讲这种的赔偿是很可观，我们不敢去猜了哈。那这个就交给法官、律师他们去处理就好了，啊。那这个是可以的，因为这个是你只要走入国际社会就是要接受这样的一个，就大家讲好了嘛，既然都签了这个约大家就讲好。所以连线中国也在讲国际法，他们也说我们也要遵照国际法，国际法都是他们自己定的，目前是有一点跟西方国家的那个认定还是有一点差距，可是他们愿意进步就好了，他们愿意进步就好了。日内瓦公约1949年哈，第四公约哈，第47条，这里哈，我们是被保护的嘛，对不对？他们是占领者，不管你是代理的还是主要的哈，你都必须要对我们这些被保护的人，要依据这些人权宣言、这些人权公约来好好的善加恩待哈，那个良善的对待哈。所以因此，我们的一切不能用被任何的方式哦，它不能在任何的形式下都不能被加以剥夺，哦，你方便也是不行。所以1946年1月12号所发生的强迫接受中华民国国籍的这个案子，哦，这个案子哈，是一件哈天大的事情啊，对台湾人而言是这样。那因为我们的国籍是在我们被迫的情况下被剥夺的。啊，被剥夺。台湾人，我们原本是日本国籍，像我阿公他就是日本国籍啊，我爸爸有日本人啊，日本名字啊。我阿公叫大理太平，我爸爸叫大理胜福，我大伯叫大理胜男，很帅的名字啊。所以下次我的日本名字前面要加大理啦，因为其实我们的姓氏也是被，其实我们像我们阿美族、高沙族了哈，像以我们家族来讲，我们也可以请，也是可以跟美国提告。为什么我们陈怎么会是我们的姓氏呢？我阿公、我阿嬷的妈妈有三个兄弟姐妹，最大姐姓沈，大哥姓张，我阿嬷的妈妈姓陈。那我们要追这个我们的祖先的时候，只能追到我的阿公。为什么？因为他把我们的姓改掉了，
这个在人权公约里面这是违反的，就是犯法的哈。可是我们的我的阿公阿嬷他们去市政户政事务所，那户政事务所前面的桌子上面有一个很大的网工，哎，你们想说这个网工要干嘛？哦，原来是那个百家姓，拿一下就十八大哇，这样十八啦，这样哈。哦，你就姓陈吧，你就姓张吧，你就，哎，非常的很糟糕，对不对？你的姓，来，我来决定你的姓。你今天你现在就不要姓张了，你明天开始你就姓吴，这样。对对对，这个明显的一个违反这个那个人权了哈，这个我们在我的身上就发生这个问题了，我们的那个被姓氏被剥夺。好，除此之外，被保护的人哈，不能被用你用任何方式都不能把我们迁出我们家自己的土地，我们的土地在这里。我们的祖先把土地交给我们，你们不能因为用任何方式说，因为这里不能生活了，所以请你们走，不能这样哈，这也是违反国际法，这个也部分也是可以提出告诉的哈，所以我们要告他们太多太多地方可以告了哈。好，这个部分有没有？第五十条，占领国应采取一切必要步骤，以便儿童辨识其父母之登记，有没有？我追到阿公，我们又不是姓陈，他硬要我们要姓陈，这个就不对了啊！因为我不知道我们的阿公姓什么了。我有一个那个舅公哦，他的阿美族名字叫古凤。后来那个户政事务所的人就说：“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古凤，那你就姓库好了。他真的他的身份证就写库什么。酷放，哎，酷放这样，太夸张了哈。好，再来。占领国不得强迫保护人在其武装或辅助部队都不行哦，自愿也不行哦，压迫或宣传的都不行啊。也就是说，禁止征兵啊。简单来讲，不能强征当地就是被占领地区的人征兵了哈。所以我们这个兵都是白当，他们不是说82年的要继续征兵吗？兵源不够，不是兵源不够了，是这个是马英九跟王金平的恩怨了哈。你们可能不知道这个为什么马英九痛恨那个王金平，你们知道吗？为什么这两个人到底有什么恩怨呢？啊，他们就台湾的媒体啊，一些政论性节目，就这些政论的那个名嘴就。把这个真相转移到别的地方了哈。事实上哈，马英九跟王金平的恩怨是其实源自于今年的3月份，马英九下令国防部要通过一个案子，叫做永固案。这个永固案是什么呢？永固案就是一种财经，就是所谓的那个中华民国的。军队要必须要减少到12万人，要回到自卫队的性质，因为中华民国不是国家，他那当然你不是国家，你只能成立少许的自卫性质的自卫队啊，不能变成军队。军队的话，你就是国家，那你会被什么？被联合国认定为你是恐怖组织。所以马英九就跟下令国防部就要推行这个案子，结果王金平的立法院把他搁置，把他挡下来，把他挡下来，说，哎，这个永固案要延展到什么时候不知道。啊，你想马英九按照人权那个日内瓦公约，他是不是算是战犯？他算是国际战犯了。那这个战犯如果马英九不处理的话。如果人家只要提出证据跟告诉的时候，他就要被审判，送到国际法庭审判。那马英九当然就不高兴啦、啊！你王金平先生，你是要让我死得很难看就对了，我就给你们也给你们死得很难看。所以他最近不是吗？那个金溥聪不是回来了？他要，因为金溥聪手上有国安系统，有检调系统，有调查系统。
你们看看哦，我认为啦，我个人的判断哈，那不是任何的立场，我个人的哈。未来这几个月，因为又要选举了哈，所以这些行政首长全部都会，他们只要有案子，全部会被抖出来，全部都会被抖出来。哦，这个也方便后面的人接管了哈，也就是说这些有影响力的人会造成我们和平转移的一些什么困扰，所以中华民国如果没有干净的把台湾这一块土地的人民好好的交接给下一个那个治理当局的话，这个账都算他们的，都要算在他们的。所以和平转移是美国当局的最高指导原则，所以中华民国你必须要把它完成，否则的话我要追你到哪里天涯海角，美国人我相信美国一定有办法，你中华民国要把钱藏到哪里，美国就有办法追得到嘛，对不对？他要追就追得到了，他不要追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所以中华民国会不会怕？他肯定会怕了哈，肯定会怕。好，再来。其实大家可能也很疑惑了，因为身为台湾人哈，因为中华民国在台湾搞了一些奇奇怪怪、台湾人看不懂的事情。你们想看看，过去我们是九三军人节都有在庆祝，那这一次七十年抗战，结果你们知道他们在哪里办那个阅兵吗？中华民国在湖口偷偷摸摸的在那边办阅兵，这边里面凸显了一个概念：台湾是日本的领土，它是被在二次大战它是战败的一个区域。你怎么可以在战败的领土上面办所谓的抗战胜利的这个纪念活动？你不觉得很奇怪吗？所以事实上氛围已经给马英九很大的压力，所以他只为了要安抚他的那些基本的那些老百姓，所有的这些中国来的这些人，这些军方的人，所以他们就偷偷的关门来办他们的纪念活动，就在那边叫给他们安慰的啦，安慰他们说：“哦，抗战胜利，中华民国万岁！”哈、哦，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我在想，如果说真的要纪念抗战胜利，应该是在中国是没有错，在中国的大这个领土，因为他们是挟盟军战胜的关系，所以呢，我们二战是胜利的一方啊。人家讲中国是惨败的战胜国了哈，惨败的战胜国，因为他们根本就打不过日本嘛，对不对？苏联也打不过日本嘛，又不是美国那两颗原子弹，我讲笑话了哈。美国其实最后是用也不是奥博，就是说掏家波啦。美国人想说，如果我再打下去这个仗，他绝对打不下去。为什么？因为美国国会一定会有压力，美国的老百姓一定会有。如果说又碰到那些选举的时间的时候，哇，那个美国压力会太大，就会造成这个仗不用打了。越南不是就是这样吗？啊，卖爬了，过爬嘛无意思了哈啊。就撤兵，所以越战美国也不是输了，就是他认为打这个仗没有没完没了。如果说这一次如果那两颗原子弹没有先丢下来的话，这个仗可能打不完，美国就会收手了。那时候大日本帝国就有可能会赢。那事实上两颗原子弹就是再打下去不是办法，先丢两颗试验性的，丢两颗看效果怎样。一丢哇，发现这个效果这么好，一次几死了几十万人。不迫那个天皇被迫要接受他们波茨坦宣言的波茨坦公告的那个投降的那个内容，我无条件投降可以吧？怕被消灭了，因为接下来听说是要是先其实上那个烧夷弹是先丢在东京啊，那时候就死了很多人啊。好，主要占领全国依据条约正确行事。好，美国。美利坚合众国是台澎群岛的主要占领全国，不是只有台澎群岛，其实有五条啦。从旧金山合约第二条的第二款以下，到了第六款啊 ，A B C D E F 啊 ，B C D E F 五条以下的岛，全部都是在美国军事政府的处分范围哈。好，我们这个。
应该前面很熟悉了哈。哎，我想问一下那个童心哈，这个是不是跟这个意思是一样？你看一下这个，是不是主要占领全国的美利坚共和国？意思是一样吗？叫你，你对你的母语的，还是你母语学的不好？是吗？算是还是是？是了哈。OK， 好了，这个应该没有什么争议了哈。这个也是经过很多人的翻译的结果了哈。讲重点就是说，主要占领全国是谁？美利坚合众国嘛，有没有 ？State of America principle 有没有？对嘛，对不对？征服，哎、欸。对对对对对对，所以美利坚共和国就是简称美国，就是 USA 啦，嘿嘿嘿，对了，对不对？征服跟占领嘛，对不对？有没有？这个没有争议了哈，我故意给大家让大家哈加强印象了哈，台湾是像哎，你还敢讲说台湾是台湾人的举手，不，台湾是台湾人的举手，有没有？还没有人认为三天了，应该不会了吧？不会了啦哈，不会了哈，因为之前我上课的时候，还有人第三天了还在讲台湾人是台湾，台湾是台湾人的啦，这条你就说不过去了哈，因为接下来这个才是我们更要面对的现实哈。好，台湾独立引发战争，这是美国位阶最高讲台会引发战争的副国务卿的哈。傅国清他说，独立意味着战争，也就是美国要出动什么军队来去解决搞台湾独立的人哈。好，这是美国傅国清卓立克，美国反对台独，因为台独引发战争，美国将会被卷入。我非常清楚地告诉你们说，独立意味着战争，那意味着美国士兵、水手、空军、海军、官兵要被卷入。你们看得懂这个意思吗？看不懂哈。刚刚不是有这条吗？这个，美国已经拿到了所谓从日本手上拿到什么？第二条不是吗？哎，拿到了这个管辖权啊，对不对？所以管辖那这个虽然是管辖权，算是什么？美国海外未并入的领土。视同美国领土，所以奥巴马在西点军校直接跟中国呛虾，你们在南海的行为叫做什么？侵略。所以他们对台湾这样子是不是也叫什么？侵犯到美国的未并入领土。所以会不，那既然我的土地被侵犯了， 你认为美国要不要出兵？肯定要出兵了，是这个意思了，是这个意思。好， OK。所以那时候的台湾人对陈水扁寄望很深，他说陈水扁 这个人随时都有可能会发布台湾独立这种的言论。所以那时候 AIT 中阿扁的执行长上面的长官叫做 AIT 的处长，我告诉你，你的演讲稿我都给你了， 你就按照我的演讲稿之后，我会给你掌声鼓励，那就按照那个四不一没有开始讲。好，四不一没有就是不会宣布台湾独立的意思了。有，好，所以就有人骂美国了，他说美国吃饱撑了吗？台湾假如真的像骗子金光党中中统网特欺骗台湾人，并企图鼓动反美，骗说台湾人是台湾的，台湾跟美国没有关系，那台湾宣布独立虽然不可避免引起两岸战争，那只是台湾人自己的事，跟美国又有什么关系？美国副国务卿卓立克凭什么资格说美国要出动陆军、海军、空军、海军陆战队？美国有跟台湾 ROC 签有了什么条约吗？没有。那台湾宣布独立跟美国有什么关系？美国吃饱撑了吗？还是没有关系的台湾人的台湾派出美国大军要出动陆军、海军、空军和海军陆战队？
这就是台湾人混淆，因为台湾有太多种言论，台湾人有中华民国派，台湾人有统一派，台湾有什么搞独立的，那台湾本身没有独立的问题，本身没有统一的问题，那这只是一个中国的一个策略。如果说台湾中华民国派的人说台湾是中华民国的，那中华民国被谁继承？中国继承，所以最后台湾就等同中国的，是这种概念在台湾一直被洗脑。现在的民嘴也在替台湾的洗脑，这些洗脑的民嘴有哪些？我跟你们讲，我跟你报告哈，姚立明、胡宗宪，跟这些像那些中华民国派的这些人都在对台湾人强迫的在透过媒体来洗脑，他们就是这些坚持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事实上，中华民国只是一个幌子，事实上，中华民国最后变成等于中国嘛，对不对？所以不要被这些人的言语所迷惑了。中华民国，美国要怎么？美国有什么政策？那是中美国跟中华民国的事情，跟台湾有什么关系？那我们的立场最鲜明了，我的立场了。我们没有中国的血统，你要我怎么当中国人？说不过去，违反了国际法之外，我们这些跟中国完全没关系的人，怎么又要我们当中国人？很奇怪，非常的奇怪。所以，我们当然热见美国可以替我们打这场战啊，对不对？我说你们中国想干什么？那中国我们很清楚，中国是怎么样？他们是蛮横无理。拳头大就是真理，对他们的概念是这样。所以为什么国民党、共产党他们在争取他们的政权，结果国民党蒋介石被打败了？那蒋介石你败有你败的原因啊，你不是真的对来老百姓很好啊，那你也是为了你蒋家政权啊，所以这个叫蒋政权。为了蒋政权，为了要坚持他的政权，死了好多人，不值得，在我们认为是不值得哈。好，台湾是台湾，台独是台独，两者不可混为一谈哈。台湾是美国战时的占领地，日本台湾，台湾也是日本的领土，日本台湾哈。所以最重要的是，美国不会同意允许台湾独立，是因为美不能从什么超越旧金山合约跟下关条约来去解决台湾的地位。他是要告诉台湾人讲说，你们不要当作我们美国是隐形的、那个什么不存在的，你不要以为大日本帝国不存在，你不要以为天皇不存在，天皇在不在？现在在不在？对，美国在不在？在，他们在，你好意思跟他讲说，哎，台湾是我们的？对嘞，所以那个李登辉不是讲得很清楚吗？你马英九，你认为台湾是你的，是不是？你就派军队去要把不马英九，你认为钓鱼台是你的，对不对？那你就派军队去拿。对，李登辉总统哎，他会不知道他中国的中华民国的国情是怎么样？李登辉太清楚了，中华民国是因为美国。从中华民国1949年10月1日发生了什么事？被消灭了。怎么一个被消灭的一个国家到台湾就活起来了？谁把它让它活起来的？不就是美国吗？美国的强力承认下，让中华民国存在，承认中华民国是中国的那个合法代表。如果美国不承认，代表什么？中华民国就等于没有了吗？就是洪秀柱讲的中华民国不存在，是是。所以台湾有太多这种混淆的言论，在如果台湾人大部分都没有这种正确的那种的时候，就很容易以为说啊，这个美国人很坏，怎么说我们怎么样怎么样，有没有 ？OK， 接下来我们这个带过了，因为好，我们继续。我们一直讲美国人，那人家是有法源依据的。你中华民国拥有台湾，你请拿出你的法源依据，他们拿不出来了哈。你说台湾的所有权拿给我们看，马英九其实也承认，但是他在言语上不能承认，为什么？不能公开承认，可以私底下讲。马英九不是有讲吗？在公开媒体那边直接讲说，
你们凭什么我说我马英九出卖台湾？我根本就不可能把台湾卖掉。为什么？因为我没有台湾的主权。他自己讲的。结果这个新闻一次就拉下来了，就没有再播了。好，就像那个蔡英文讲的嘛，台湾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我们怎么知道流亡政府以后的前途是怎么样？我不知道。好，我们来看这个第四条，旧金山合约第四条。第四条是什么？财产，对不对？所以台湾也是美国的财产，美国军事的政府的财产。这边写日本承认第二条，刚刚我们讲的那几个岛，第三条中美国军事政府对日本与日本国民财产处分的有效性。所以为什么我们这边有一个 USMG TCG 有台湾民政府，这个台湾 Civil Government 哈，这个就是符合法理嘛，战争法的一个政治民政组织，一个是军政组织，一个是民政组织啊。因为军政组织它只管外交国防，不管内政，所以内政一定要交给当地的老百姓来去组织一个管理内政的一个当局。好，这个没有争议了哈。第四条，强再让大家加强一下。美国军事政府才是我们台湾民政府的老板，昨天呢，有同心就跟我讨论，跟我问我说，如果台湾民政府接掌政权的时候，台湾会动乱，台湾动乱，我说为什么会动乱？因为台湾的经济会崩盘，那么讲这个，其实大家都有这样的疑问了哈。我们认为应该是不会啦，因为为什么？有的人就讲说，中华民国要走的话，要撤出的话，他是不是要把他整个台湾，一些财产全部带走？不可能，不可能啊！这边写得很清楚嘛，明白？台湾一切的财产，美国军事政府对有处分的有效性，也就是说，你中华民国都偷拿了多少钱，我从在海外把你拿要回来。有的算了，就慢慢给你算，好 ，OK 的是你要跑到哪里去，对不对？你想跑到哪里去，我就追到哪里去。那你们想看看呢、其实美国总统有两个很好用的工具，处理台湾有两个很好用的工具，第一个就是用国际法，第二个就是用经济的手段。那美国对全世界的国家都可以做这种经济的手段，最近的一个最精彩的就是。俄罗斯普丁有没有？奥巴马修理普丁，修理很惨，有没有？美国已经，奥巴马说：“普丁先生，你这个行为是侵略行为哦，这个是乌克兰的，是乌克兰吗？那个克里米亚那是乌克兰对不对？乌克兰的领土你怎么说是你们俄罗斯的？你不能因为说那边有很多俄罗斯的人，就说那个就是你们俄国的。你这个行为，这个领土不是你们的，这个行为算是侵略行为，你要不要撤军？”俄罗斯很强硬嘛，我的肌肉很大，我怕你美国啊。结果奥巴马说：“好啊，你不怕是不是？好，没关系，我们用文明的手段处理。”就开始怎么样？经济制裁。所以美国就刻意把页岩油这个部分把它扶植起来。我花钱再多钱，我赔钱我要跟你玩。干到最后，现在最近最新的哈，阿拉伯那些石油产油国哈。要跟美国拼价钱，当阿拉伯这些产油国这个集团跟美国对战的时候，会产生一个结果，叫做销价竞争。销价竞争的时候，就会从50块降到40块，40块再30块。这两三年我们会很爽，我们的油会很便宜，对，又会更便宜，对不对？那结果怎么样？俄罗斯的油没人买了，不，没人敢买。为什么？俄罗斯因为它是在冰天雪地采石油，它的成本比较高。如果说俄罗斯的石油它的成本是五十块一桶的话，50块美金一桶的话，那个阿拉伯最便宜嘛，20块。那页岩油其实不知道是事实还是什么，不知道。如果美国的技术如果更厉害的话，它可以比俄罗斯更便宜。那时候俄罗斯卖石油是卖赔本的啦，卖心酸的，没钱啊。那俄罗斯又靠石油70%-80%的收入来源，你看
他整个，你只要这个油再玩个两年三年，你想普丁会不会投降？过了，不要再玩了，好不好？拜托一下。OK， 好，他同样连俄罗斯他可以这样制裁，中国他有没有办法可以这样制裁？绝对可以。美国直接讲说你违反国际法。好，美国动手了，你们知道吗？台湾人不知道，因为我们的媒体不会告诉我们。其实早就部署很久了，这个哈。我们从前年开始讲到现在，那我们所讲的全部都兑现了，一的浮现了。那美国只要用经济手段处理中华民国太容易了哈。比如说好，中华民国这些选举的人要应选，蔡英文说我们基于民主，我们要把中华民国这个中华民国这次的选举一定要选下去，他可不可以这样强干强硬下去蛮干下去？可以，没有人要阻止他，没有错。但是美国说你这个样子违反了国际法，对不对？我美国不承认你，你还硬在那边选，你的合法性没有了，那你要硬选，那个叫做什么？蛮干蛮横。好，没有关系，美国就会拿出国际法这个手段，你们中华民国违反国际法，我要依据国际法来制裁你们。好，到时候中华民国的就台湾了哈的经济怎么样？出口封锁，进出口封锁，你的进口的东西全部给你，原物料全部封锁掉，你的出口我全部给你怎么样？禁止你出口，美国那边的那个出口全部给你断掉。你看那些台商会怎么样？第一个要先杀掉这些执政当局，对不对？不用三个月，蔡英文啊，假设蔡英文当选，他就要跟美国投降。对不起啦，我错了啦，能不能我不算，我们这个选举不算啊，这个绝对有可能的，对不对？不需要用到武装。那我们既然讲到武装，美国其实早就已经部署好了。其实从前年我就开始注意美国的国防部的动态了。从去年年底奥巴马把之前的那个国防部长换掉的时候，开始动作就很明显，非常的明显。所以可是我们不知道这个东西，以为说美国都没动作，哎呦，美国在干嘛？他不是说要来了吗？为什么都没有动静？啊，美国说，哎呦，你们干嘛？我们一切的政策、策略已经按照我们的步骤走了。你们说，你们怎么台湾人怎么说我们没有动作呢？我 F-18 不是就下来了吗？对不对？台湾人还是看不懂，台湾人就是被洗脑到哈，不见棺材不掉泪了哈。不见棺材不掉泪了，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可能这个部分哈，我们就要进入到这个亚太军事再平衡，这是美国2005年开始的一个重大政策，美国将他们的重心、军事重心、经济重心转移到亚太地区哈，他不再玩中东的，有些人中东美国很清楚，中东再这样玩下去哈，没有前途，没有前途，既美国利益，既美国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我们美国必须要做转型，所以他就开始转到亚太地区。所以其实这个策略美国已经操作很久了哈，他们刻意把中国在经济上把它扶植起来，让中国的经济真的吓死人嘛，对不对？他进步到第二大的什么世界上的经济体，他也是什么美那个。它也是全世界最大的消费的国家了，它的那种消费力是实在是惊人哈。所以美国的动作，如果你没有注意的话，你会看不懂他们在干什么哈。好，再来，两岸中国人联手模糊的策略，这边哈 ，People Republic of China， Republic of China，ROC 嘛，这是我们一直以为中华民国是 ROC 嘛，对不对？那请问这两个有什么差别？有什么差别吗？你们看这两个有什么？英文，我们看英文的部分有什么差别吗？啊，多了一个人嘛，对不对？这个有人嘛，对不对？有人民嘛，对不对？中华民国也有人民啊，他的名在这里啊，所以中华民国的人民盖起来了，所以基本上他们是一样的，只是说我们用中文的时候，中华民国派的时候，我们就是中华民国，我们差在哪里？他们是246，他们七个字，我们四个字。你看他把共和把它消掉，有没有？
中华民国这个共和把它消掉嘛。如果照理讲，这个两个字就差一个人而已啊，啊，这个人不是就是闽吗？讲来讲去就是一模一样嘛，啊，那就是骗人的一个招数嘛。那我们的那个官方发言说，中华人民共和国跟怎么可能跟中华民国一样？当然不一样啊，因为他们七个字，我们四个字啊，啊，不一样，文字数量不一样啊。可是，在意识上是一模一样啊，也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简称来讲叫什么？中华民国，中华民国简称什么？中国。那在外国人来讲的话，都叫中国，对不对？只是这个中国曾经发生了什么政权的争夺，结果这个中华民国被打败了。他曾经是中国的代表，后来这个才被承认为中国的代表，都叫中国了哈。OK， 好，我们来看台湾关系法。所以你只要跟台湾人只要跟美国人讲说啊，麦阿内不要这样子对待台湾哈，然后就会讲一大堆的论述哈，政治论述。但是要跟大家讲哈，美国或中国每次只要谈到台湾的问题的时候，就会把台湾关系法调出来。台湾关系法的历史应该大家知道哈，1979年1月1日生效，3月28号那时候两天的时间，美国的参众议院嘛用最快的速度把它通过了。那我们身为台湾人要了解台湾关系法到底在解什么，而不是说只要上面的人讲说台湾关系法到底是什么，我们稍微了解比较重要的部分哈。第二条，美国总统已终止美国和台湾统治当局，所以中华民国是不是台湾政府？是台湾政府的举手。有听清楚吗？中华民国政府是台湾政府的举手。不好骗你们。中华民国政府不是台湾政府，这是美国总统宣示过的，交代他的外管人员。只要中华民国讲说我们是台湾政府，你就说不是。中华民国不是国家之外，他也不是台湾的政府，他也不是那个，他只是什么？中华民国是什么？台湾的统治当局而已，统治当局。所以中华民国的总统叫做什么？统治当局的局长嘛，不是吗？对不对？所以1979年1月1日以前，美国承认中华民国间的政府关系，美国国会认为有必要制定本法，就是国内法嘛哈。好，我把这个美国承认刻意划线哈。如果美国承认这边，如果写不承认呢？不承认中华民国的时候，中华民国是什么？流亡嘛。虽然已经流亡到台湾了，那是因为美国承认，让他可以在台湾。如果美国不承认，中华民国是什么？什么也不是，对不对？你们就要回家了，你们找个地方安置吧，哈。所以有没有可能未来，因为这美国自己要处理，因为你们。美国喜欢做这种事情哈，达赖喇嘛也美国也帮忙，借个地给他们流亡一下，他有没有可能说继续让中华民国流亡在台北？以后这句话其实在柯文哲跟连胜文选台北市长的时候不小心说出来了，是谁啊？好伯春说什么你知道吗？我告诉你们，如果让柯文哲当选，中华民国就消灭了。有没有听过这个？中华民国就消灭了，你们知道吗？这个道理很简单，中华民国流亡在台北，应该事实上他的管辖范围应该只有在台北市的部分。所以你们有没有发现，那时候新北市要变成直辖市的时候，他们在争台北嘛，对不对？好在没有被变成弄在一起，甚至于北北基变成一个台北市，这个是中国人的那个哦。如果说美国说好了，你们继续流亡在台北，假设了，我讲假设成一条，北北基就变成他们的管辖区域哦，他们可以管1000万人哦。如果都把只有锁在台北市，200多万人，所以他只有可以管辖200多万人，那其他台湾的地区就不是他们的管辖范围内，那他就要对我们这个治理当局未来的台湾民政府说，看怎么样啊？到时候
我们有那个责任，我们就有权利就跟这些以往政府来去规定一些事项哈，规定事项。所以很多中国人讲的话，尤其是那些高层连战啊，好伯爵他们都讲真话，可是不小心说漏了，明眼的人一看就知道你们他们在讲什么了哈。你们听得懂吗？有这样的哈，听得懂哈。好，这个是很精彩的那个了哈。如果按照旧金山合约第六条哈，盟军必须在旧金山合约1952年4月28日之后，盟军的军队必须要撤出日本的领土。那你们想说，为什么在台湾的中华民国的军队为什么没有办法撤出？是因为哈，那个在1952年的4月28日。台北条约签署了，所以在旧金山合约的第26条规定，日本只要跟这个国家有签署双边条约，他的军队就可以留下来，有这样的规定哈。所以中华民国是依据这个可以得以在台湾的日本的领土来那个哈。那我台湾关系法哈，我们痛苦就是痛苦在这里了 ，The people on Taiwan 哈。只要是在台湾的人都受到美国军事政府的保护，就这样，不管你是中国人，不管你是本土台湾人，都受到中那个美国的保护。好，那这个台湾关系法是要取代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是因为这个条约为什么1954年美国跟中华民国签署了这个所谓的防御条约，是要延续中华民国的军队在台湾可以怎么样继续下去，否则的话他必须依据旧金山合约要滚，不要讲滚了哈，请你们走出台湾的领土，就是日本的领土了哈。好，所以我们一直在讲这个日本日属的概念，我们一定要很落实。如果我们没有回到大日本帝国哈，我们就玩完了，你知道吗？我们台湾人就没有前途了，台湾就永远就是一个不解之地了，没有办法解决的事情，所以我要一定要回到大日本帝国的这个日本日属，日本天皇的属那个土地，这个主权在日本的手上，日本天皇的手上，这个法理才有办法再走下去，否则的话你不能变成是我们是美国的一州，有美洲派的了，这样的话美国就很难站在国际法的立场来处理台湾的地位问题哈。好，有没有？除了美军以外，应尽数自日本领土撤出，有没有？本条约所有的联盟国占领军，主要联盟国就是中国、英国、苏联、美国嘛，这四个国家嘛，对。自条约生效后90天。自日本若日本以联盟国缔结外国军队驻扎或日本领土之双边或多边关系协定者，不受本条规定。所以台北条约让中华民国的军队继续在台湾，中美防御协定又让中华民国的那个军队在台湾，一直到了台湾关系法，美国还是同意让中华民国的军队在台湾，但是呢，台湾关系法里面有限制中华民国的军队的数量、武器的那种，因为美国人讲说，你们台湾人研发，我们台湾那个中科院有研发那个所谓的雄风三型的导弹，美国人就会问，你们研发这个导弹是要干什么？他就会问他说，距离多远啊？台湾的说法一定说，不到150公里，不到150公里。按照我们的能力，绝对有那个能力可以打到北京，打到哪里都 OK。 那问题是美国人就必须要告诉他说，我不准你打回去，那已经没有所谓反共，没有不可能反共了啦，没有反共这回事了啦，美国人不会替一个蒋家政权然后打仗啦。为什么你蒋家政权要我们美国人花钱花生命去帮你打下这个天下？不可能，美国人不是笨蛋啦，不是脑残哈。好，这个是台湾民政府于华府起诉美国跟中华民国政府，228嘛，就今年228
好，重点在这里了。该组织就是指台湾民政府，要求美国放弃《台湾关系法》，恢复《旧金山合约》，这个非常的重要哈，这个非常的重要。恢复《旧金山合约》，台湾的地位，美国如果正确的来执行《旧金山合约》，台湾的地位接近正常化的时间就指日可待了哈，非常的近，啊，非常的近。所以台湾民政府认为，美国是日本台湾唯一的主要占领全国。第几条有规定？23条嘛，对不对？旧金山合约就回到旧金山合约，就是就会你美国就必须要亲自占领台湾喽，啊，那中华民国的军队要怎么样？就要拜拜，跟我们说拜拜。只有两条路啦，我认为有两条路可以解决中华民国的军队了。第一个，你们就撤军；第二个，武装部队解散；第三个，美国军事政府接管。你认为哪一个比较好？三，啊，美国军事政府接管了哈。OK， 啊，这个不是搞民主选择了哈，这是只是一个参考一项哈，参考一项。好，回到旧金山合约，这两个有没有不认识的？矮的是谁？这是去年的哦，去年四月份的新闻呢。日本天皇对不对？所以日本天皇存在不存在？存在哈，只要日本天皇存在，大日本帝国就存在了哈。那台湾还是在什么样的状态？大日本帝国的状态哈。啊，这个高的是谁？奥巴马，不是麦克阿瑟了，奥巴马。麦克阿瑟已经坐古了，这是奥巴马哈。那为什么这两个？这两个是什么？唯有这两位可以决定台湾主权的最终地位了哈。所以我们请那个台湾独立的分子哈，请你们注意哈，这两个人还在，除非啦，我认为这是除非啦，我讲是题外话了哈。除非这些台独分子哈，他的武装部队可以打败谁？美国。再打败日本，然后再打败中国，那你再宣布台湾独立，在世界上没有人会有对你抗议了哈，有可能吗？那你们还要走这条路吗？这个有正确的路不走，要走那些旁门哦，不可取了哈。你们要相信美国啦，虽然相美国我们也不是很顺眼了哈，但是你对他不爽，你也只能在心理上不爽啊，对不对？但是因为我们对他不爽是基于他对美国人民的利益，那我们也可以接受了，因为哪个国家不为自己的利益着想，对不对？好，重点是你们要想啊，美国是让全世界独立国家最多的呢，你们要知道这个，所以我们学越南吧哈，越南哈，他比我们虽然他们比我们落后，但是他们的思想比我们还先进，当初。被台湾占领之后，蒋介石占领了两个地方，一个叫做台湾，一个叫做越南，北越了哈。那时候胡志明哈很聪明，他就告诉他的人民说：“我们不要学中文，我们用自己的啊，我们用罗马拼音啊。”第二个，他结合谁？结合法国，因为那时候。越南是法国的殖民地，北越了，北越的部分就是印度支那了哈。胡志明结合了法国的势力，要求蒋介石撤出越南。这个强大的压力在联合国产生了很大的压力之后，蒋介石就不得把他的军队从那边撤出台湾，就所谓有的那种从富国岛来到台湾的什么异域那些有没有啊？那些不想走的人哈，就在金三角在那边逃窜卖毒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要结合谁？我们当然就主要占领全国，依据国际法，主要的占领全国是美国。我们当然就要跟美国讲说，如果我们也可以跟他这样谈啊，看美国要不要同意啊，对不对？这样啦，你把中国人赶走，我们成为你美国的一州，对不对？美国人肯定不要了，因为要成为美国一州的人的国那个地区很多了，在排队，我怎么轮也轮不到台湾。为什么？波多黎各也想啊，关岛也想啊，为什么到现在都还不没有成为美国的一州？所以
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美国人，我们成为你的一州怎么样？美国人的宪法规定不能了，没有了，不可能再有多的一州了。好，那给你们占领好了，因为继续占领有一个好处了。如果是我的话，继续让美国占领了，两百年、三百年都没有关系，因为你们知道为什么美国在1945年打胜仗的时候，麦克阿瑟的幕僚就在讨论，我们到底是要占领台湾呢，还是要占领琉球群岛呢？结果当然两派意见不都有，那有一个幕僚的意见是这样，千万不要占领台湾。你们知道为什么原因吗？是因为那个幕僚跟告诉麦克阿瑟说，我可不想养台湾4000年哦。你们听懂这个意思吗？只要当美国占领台湾的第一天开始，未来的几百年美国就要开始养台湾，因为台湾会成为第二个波多黎各。波多黎各每年就跟他不用缴税，不用当兵，多好，自己的经济自己顾，然后我们过我们的生活，我们人家是周休二日，我们是周休三日都没有关系，没机会，我们直接跟美国讲说，哎，美国总统，我们台湾快倒闭了，你赶快来啊！啊，你看那个波多黎各本来每年美国要给他600亿，现在增到800亿，现在波多黎各狮子大开口了，说不够啦，800亿怎么够生活？不够，再增加。美国人就怕占领台湾，原因在这里，台湾人口还比波多黎各多好多哎，这个一养下来不得了啊，美国人要养台湾人啊，对不对？当然美国会想尽办法让我们独立了。如果说台湾的地位正常化，这是未来的事情了，不是我们现在应该上的了，会想尽办法让我们独立，是因为他不想养台湾太久了，短暂内赶快，你们最好20-30年后你们就独立了，是我想美国人的心态会是这样。那这样的话才是属于合法的一个过入境啊，那个渠道。那台湾独立之前必须要经过天皇的同意了，除非日本天皇说可以啊，他只要我们就学大英国血嘛，像那个英国女王一样嘛，澳洲对英国效忠啊，他们只有总理制，总理的体制，所以就没有所谓选的什么总统，他不像美国了，美国是总统制了哈。OK， 再来，都是过去的新闻啊，让大家知道，可能因为大家没有注意了哈。钓鱼台的问题适用于美日安保条约，其实美日安保条约是包含台湾的，美日安保条约。那美国总统第一个讲表明即日本行使集体自卫权。第三个重点是美国要再次发挥主导的作用，所以奥巴马说我要亲自主导亚太再平衡的战略。那天佑台湾了哈。上天让我们的秘书长从中国逃难之后，在2006年直接控告美国，刚好就在这个时机点撞到，就是跟美国的这个政策并在一起，也不是我们多伟大了哈，是刚刚好天佑台湾哈，上天真的是对台湾疼惜了哈，刚好碰到美国这个大政策，所以我们这个政策跟美国的亚太平衡弄在一起的时候，赌完后才有这个机会啦，才有今天你们的机会。你们是，我觉得你们是最幸运的。你们比起那个3年前来的，跟那个5年前来的，那个9年前来的更了。人家5年前来的、9年前来的，已经房子都卖掉，就已经来这边打拼很久了。我就已经那个口袋本来很深，已经快干掉了。然后，好了，我时间不够了，我继续开始。好，我再讲这个叫了哈。有人记者就问奥巴马说，如果中国的武力侵犯钓鱼台，将视同对美国动武。有人又在问，中华民国的武力进入钓鱼台美军的范围内，视同什么？外国武力了哈。所以这个我引用那个李登辉讲的那句话了，对，呛虾给马英九的那句话，有种你就派军队去要回来啊，有没有钓鱼台？如果我们派军队去要，是跟谁过不去？对啊，
量量自己的称那个啦，称称重哦，再去讲这个话了哦。你骗骗台湾人可以啦，你不能糊，不要糊弄美国人了。美国人不是你想象的那么好糊弄了哈。OK， 好，这个我们就带过了哈。最后哈，我要因为有人问我哈，因为那一次那个什么，很多童星有没有？很多童星哈，就一直在讨论说，到底美国什么时候要来了？哈，我们已经快受不了了，因为你们就是太幸福了。你们现在才来，你们是正有力的时候。那些人已经干到不行了。他说：“拜托美国人行行好哈、啊、拜托一下，你们赶快就来吧。”后来就很多同学就在那边，因为太久了啦，需要再被安慰了。他说：“怎么办？再不来我撑不到明年了啦。”我说：“你们再撑没关系，我们反正九年都这么久了，没有再差那几个月了，再等几个月就有了啦啊。”只能这样了，我们怎么办？因为不是我们决定嘛，是美国决定啊。美国军事政府有他的大战略嘛。好，他说：“可是我们都没看到啊。”我说：“你美国动作了，你都不知道。”我们常常告诉他们，安慰他们说：“台湾的法理，我们法理论述是主轴，这个课程是滚动的资讯。”资讯跟这个主轴、这个法理一直这样子在旋转，一直在旋转。如果你没有跟着这个资讯跟这个法理去做前进的话，你就很容易就心灰意冷。就好像有常常我就跟上课的人讲说：“你们现在哦，三天之后满满的了哈，可是这个有效期限只有一个月了。真的，我跟你们打赌，如果你没有回去再回头看，或者是上官网，或者是……”继续看我们的网络上面的这个课程哦，一个月就过期了，你的热情就不见了，真的，这是我们的经验了哈。我也是这样，我也是过来人哈。那我过去的方法是我把一本书就叫《新台湾论》买回去，因为我不可能说在最短的时间内完全理解它的内容，所以我就多买两本。楼上楼下各一本，都在厕所上面了哈。啊、哦，上个厕所，开始享受，就开始读，哪怕是读那一篇哈，哎、欸，读两个月，它就是六十页呢。对你的那种对法理的概念是很有帮助，这是我的经验了哈。我们是几点下课？50分哈，剩下最后5分钟哈，我们要开始看画面了哈，因为我要给大家信心了哈。啊，这个先带过了哈。台湾的地位多么重要了哈！我问一个假设性的问题哈：如果台湾被中国并吞了，你们知道谁第一个会跳脚？你们知道吗？日本、韩国这两个国家第一个跳脚。为什么？很简单，只要有一天台湾被并吞之后，日本、韩国的经济就崩盘的时候就开始了。为什么？很多资源从南海经过台湾海峡。如果被他封锁了，中国会怎么样？主张这个主权的领土是我们的，所以领海领土都是我的。当他们要经过这里，要怎么样？缴过路费。中国人是这样啊。今天一趟海收100万，明天可能就收1000万，后天可能就收1亿，你吃得消吗？吃不消。所以台湾人放心了哈，台湾不会也不可能。为什么？台湾人不要用台湾人的角度来看台湾，这是完全错误。你要用美日台，它是一种联盟的，因为美国也好，日本也好，韩国也好，不会让台湾，即便菲律宾都一样，不会让台湾往这边靠，绝对不会让它让中国得逞，不可能，也不可能。所以他们使命也要把台湾怎么保住 ？OK， 大家请放心了哈。好，再来。他们拿什么来保座？这个是最近的新闻了哈。这个是防卫大臣，这个是美国国防部长哈。美日联盟啊，甚至美国、日本的集体自卫权都通过。甚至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信息就是这个了哈。来，我来跟他讲这个，家属。好，这个是奥巴马说是亲历哈，讲这个哈。这个部分我们就跳过台北条约。
好，这边先劳保安保法，这个去年我们就讲了，就开始准备要通过了，那今年就通过了哈。好，再来好，我说美国动作了嘛，你们都不知道哈。美国已经公布了，国防部长公布了，为了亚太落实奥巴马所提出的亚太再平衡，美国已经在亚太地区部署350,000名的军事人员，2000架的飞机，180艘的船舰。啊、哦，这个你们看不到，但是我们知道，啊、哦，我们知道。好，再来，啊，这 F22哈。不是，怎么不见了？没关系，我用讲的就好了哈。好，这个叫 F22已经在冲绳部署了哈。F22哈，它是第五代战机，是全世界第一架第五代战机。来，我们来，好，剩下3分钟给我哈，给他们看图。我们看那个 F22的那个哈画面，那个起飞的方式。它的飞操系统，啊、哦，一般的战斗机做不到了哈。F18可以，不过要那个超级大黄蜂。好 ，OK，OK。这个 F22哈、哦，目前第五代战机只有美国有，美国现在又研发 F35。那个 F22第五代战机差在哪里？你知道吗？有一次我的同学告诉我，你们有没有看到美 F22在太平洋飞啊？我说怎么看得到？为什么？因为你们知道它的速度多快，它是属于高超音速。第五代战机有四个条件，第一个必须它是高超音速巡航，第二个就是它的超隐身性，第三个就是它的超性能，第四个是它的那个怎么突然忘记哈？没关系，也就是说，你的飞机有没有？我用最简单的方式，你们就明白了哈。从台东到花莲基地大概将近200公里。哦，它不用3分钟就可以到，够不够快？它是从起飞就开始超音速巡航。我假设是2马赫来讲的话，从起飞到结束就是2马赫。目前第四代战机以下的战斗机，哈、哦，是没有办法这样子飞哦，因为超音速巡航只能10分钟。像 F16、幻象、苏凯27、苏凯35，是中国最先进的苏凯35，都没有那个能力，哈、哦。他没有办法超音速巡航，他只有在缠斗的时候做超音速巡航。F22已经做到省油而且超音速的那种那巡航的方式，也就是说，可能 F16从制航基地到加山基地可能要4分钟，他不用3分钟就到。也就是说，你听到声音，你根本看不到他。你看得到他的时候，你基本上你要看到它非常困难。为什么？在上次的媒体在花莲秀林乡有拍到不明飞行物，就是这些了哈。不明飞行物很多种，好，好，再来，我能不能放那个 X37B 哈？因为这个再给我2分钟了哈。X37B 哈，我们最近不是看到中国在93金人节吗？哦。不是这个，另外一个 X37B， 哎，93金人节对不对？他不是秀他的肌肉吗？东风16、东风21D、东风31、东风41、东风5，这个战略导弹哈。那最新的是东风41，它可以打到美国本土，它可以飞越整个。但是呢，东风41型的这个导弹哈，有一个问题。它不像哦，这个是那个美国的义勇兵3型了哈，义勇兵3型的那个导弹。然后东风，帮我上来，不是，刚刚那个，上来，这个就是这个，这是东风31型，
好，东风三十一型。那东风三十一型可以带两携带两颗核弹头，那东风四十一型是可以携带十颗核弹头。那这种飞弹它很依赖卫星的那种定位。如果说没有卫星帮它去瞄准，它就等于是瞎了眼，它会随便丢。除非它是那种弹道型的。弹道型只有俄罗斯做的比较好，它有固定的。可是那个弹道型的哈，它会经过阿拉斯加，阿拉斯加美国会部署很多的那种拦截飞弹、导弹。那重点是我原本是要调那个 X-37B， 有没有镜？没有，没有哈。那就拿掉我这边有镜面的哈。我要到那个，不是，哎，我这里有。这里有那个画面哈，这个是那个伯克级的，哎呀，怎么没有啊？啊，这个，终极武器 S-37B 型，这个要让大家知道哈，因为中国那一秀肌肉之后，台湾人就怕了，哇，这个导弹多厉害那个。我们的那些金顺评论家就开始在那边讲，哎呀，这个多厉害多厉害，那个导弹多厉害。那为什么要秀这个照片给大家看？你知道美国的这个 X-37B 这架飞机，太空飞机在地球绕了两年哦。那这个你们想说，这个太空飞机是要干什么？这个叫做卫星杀手。美国现在是美国中国人就在问美国人到底想干什么。这架飞机成功的从太空回来，你知道这个？我们这样哈，它这个可以搭载五吨，它只要在这个地方有没有架上机械手背，有没有？他们发现，哎，这个是中国的卫星，机械手背就啊，这个是垃圾带走，搞不好这个卫星是专门替什么东风四十一型在瞄准的那个卫星，也就是他卫星杀手，就是说你在打之前，我全部给你。清除掉，或者是他在前面放那个雷射炮，看到这是中国的啊，把你瞄准，把你打掉。那打掉了，打瞎了，请问一下，东风四十一型还有用吗？没用了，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美国的更高层次的战略。中国俄国他们还在用二战的思维在谈，连甚至中华民国还在用二战的思维。所以日本为什么美国要兴起日本？原因也在这里。除了经济之外，经济他们可以合作，连军事他们都可以合作。其实这个两个合作，其实对台湾对未来很有好，我们对我们来讲很有好处。为什么？台湾的制造实力，日本人没话讲，美国人佩服。为什么？我们可以。只要这两个国家，我们台湾的经济对台湾的经济很有帮助，未来我们的军工企业，台湾的军工企业会有很多的比例成长哈。那现在大家现在台湾的经济都靠中国很大部分嘛，未来我们靠美日的话，光是我们只要我们造飞机的轮胎、飞机的起落架、飞机的座椅、飞机的什么部分交给台湾制造业来做的时候，这是长期性的哦。对台湾的经济是不是很稳、很扎实，对不对？这种的技术性的东西是长久性的，而且我们如果我们的技术是领先的话，我们是领先跟美日同时领先的话，我们光靠这个吃穿就够了。你听得懂了哈？那时间的关系，报告完毕，谢谢。